掌声送给我们最小的歌手王栎鑫。女人啊，没有你的天使是你，我喜欢昨天伤心呀 CD 啊，我想要像你这样的回忆全回来了，哎，回忆杀呀！今年春晚看来是没戏了。我们的哈尔滨之行也就完美的落幕，我们接下来就要去漠河。Hello， 你好。他已经走了啊？